所有案子的缘起，无非是一个“玉”字。这活人下葬怨气太重，要用这桃木钉钉住身体。这案子我来查。凶手为何要把他们所有人都杀了？有些东西比我们想象的更危险。你能把看过的东西悉数记住，你来助我一臂之力。幻术，那些人有通天的本领。15年前，我家中突遭灭门，他们杀了那么多人，我一个一个找，总会找到的。县主总是这样以命相搏。如果我这条命能换来一个真相，便值了。这是我的代价。调查！冷若，你怎么了？冷若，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你确定你的丈夫是赵默笙吗？夫人，主人活得好好的，怎么可能死了呢？这不对呀！当初我们明明是亲眼看着他下葬的呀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冷若，能在长安城再次遇到你，真是太有缘分了。张夫人，好久不见了，家人可还好？都好。看你的衣衫，看你的气色，一定是嫁得一位如意郎君了吧？祖上保佑，梦生这些年仕途还算顺遂，难得他又一直待我那么好。梦生？莫非你指的是赵梦生？对呀。怎么，张夫人，你已经不记得梦生了？就是当年同你一起客居我家的那个赵梦生吗？是啊，就是他。怎么你不记得了？记得，记得，当然记得。可是，冷若，当初你是怎么到我家的？你可还记得？当初梦生高中进士，我同他一同赶往长安，路上遇到了大雨，幸好被您还有张县令收留。您的这份恩情，我一直都记得啊。不错，后来呢？后来我们就来长安了。冷若，你当真不记得赵梦生在来我家的第2天就突发疾病，死掉了吗？死了？是啊，当初你为了此事还大病3天，寻死觅活，我好言相劝才将你救了下来。冷若，你怎么了？冷若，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你确定你的丈夫是赵默生吗？夫人，主人活得好好的，怎么可能死了呢？这不对呀！当初我们明明是亲眼看着他下葬的呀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
夫人，帮我整理一下衣冠吧。好。夫人，是不是心里有事啊？夫君多想了。你心里有没有事，我一眼便看得出来。你就不要再骗我了。莫非是？夫人有喜了？你又开玩笑了。时候不早了，还不快去？总之，夫人有什么事，不要压在心里，否则为夫可要心疼的。夫君，去吧。你当真不记得，赵梦生在来我家的第2天就突发疾病，死掉了吗？死掉了。萨摩多罗的18种使用方式，价钱都标在菜单上了。快走啊！这位公子，找我何事？久闻萨摩多罗先生盛名，恳请先生一施援手。你不会是找我查案子的吧？正是。哼，我可是很贵的哦。很公道。那我当菜买了。这个你放心，若能查出真相，在下必定重谢先生。好，我接了。不过你还没有说是什么案子。此处人多口杂，还请先生一步。今日未时，请来西苑亭一趟，个中原委，在下再细细告诉先生。好吧，那咱们就一言为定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与夫君来到长安已经15年了，可是前几日经人提起，我才恍惚记得，我的夫君早就已经死了。这几天我的记忆越加清晰，我就越加害怕。这么多年陪在身边的，不可能是死人呢。那你怎么就确定死的就是你丈夫呢？我的夫君赵梦生，多年前高中进士，我与他一同来到长安。不管是容颜体型、日常起居，还是待我，他都与往常一样。而且我又自小与他一同长大，我怎么会不认得他呢？你说的这个赵梦生，不会是赵侍郎吧？正是。那又或许他当时没死呢？不可能。我记得我是亲眼看见他下葬的，除非他复活过来。可已经入土为安的人，他怎么复活呢？那他会不会有孪生兄弟？我与梦生青梅竹马，赵家的一切我都很了解。赵家只有这一个儿子，况且凭我对梦生的了解，就算是孪生兄弟，我也一定能分辨得出来。莫非？莫非什么？是妖怪所变？哎，妖怪？那我还宁愿相信是易容术呢。易容术？真的有这种法术吗？不是夫人，易容术破绽太大，却不适合长期使用。夫人每日与他共枕同眠，就更不可能了。
夫人不必纠结，用此方一试便知。那太好了，多谢先生，真是谢谢先生。谢倒不用，就是这个丈夫已经和四娘结过了。什么？哎，夫人，您怎么进厨房了？主人交代过，您不能进厨房的，要是烫到哪儿，小人……我来拿点东西。您要找什么？我帮您拿。有没有碱？有。您要这碱有什么用？这不是你该问的。是，小人多嘴了。这次卖官案件牵涉朝廷上下几十个官员，其中不乏朝廷命官，棘手得很。怎么了？受风寒了吗？没事，这我有些柳絮不服。这宗卖官案事关重大，一定要彻底清查，绝不能姑息。夫人，夫人，你回来了，怎么回事？脸色这样难看。哦，不打紧，可能是初春季节受了些风寒。我正好用温水烫了一条毛巾，你擦把脸吧。还是夫人想的周到啊。我来。夫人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你最近好像……是不是因为我忙于公务，忽略了你，心里委屈了吧？你身居要职，忙于政务也是应该的。等这宗卖官案查完，我就好好陪陪你。医生，你要干什么？梦生，是我，是你的娘子冷若。胡说！冷若不会这样古怪。你到底是谁？快说，否则我杀了你！真的是我。当初你决定世事，我为你缝制的香袋，上面的字“勿忘初心”，是我亲手绣上去的。真的是你，冷若，你怎么会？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怀疑你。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还记得张夫人吗？就是张县令的夫人。我们来长安的路上暂住过他们家。记得。怎么了？前几日我在街上遇见他，恍惚记起在张府发生的事。
什么事啊？我好像记得，你当时大病一场，然后怎么了？然后就死掉了。怎么了？你一定是做噩梦了。不是的，见到他之后，记忆越发真实，让人不得不信。我记得当时借住在张府，我是病得很厉害，你十分担心，还因此连续高烧了3天。所以啊，脑袋可能不太清楚，才把噩梦当成了现实，这也是有可能的。是这样吗？当然是的，你想多了。难道说，在你面前的我，还能是鬼不成？哪有说自己是鬼的？就是。好了，不要再胡思乱想了，已经不早了。我明早还要上朝呢。啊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哎，我可啥都没看见啊！我刚才敲门没人应，所以我就进来了。您别见怪啊，您别见怪。唉。死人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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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会对一个女人下毒手啊？张夫人的丈夫张先林，前几日刚因为卖官案被问斩，我觉得80%是因为张夫人知道些内幕要灭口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人必须得查出来。死者是一刀毙命，从血的凝结程度可以推断出，死亡的时间应该是3个时辰前。我知道了，这个张夫人是自杀。你怎么知道她是自杀呢？门栓是好的，门窗也没有被破坏的痕迹。不对，张夫人不是自杀。门栓是好的，也可能是张夫人给这个凶手开了门。啊？他傻呀？你傻呀？张夫人怎么会知道来人是要杀她的呀？哦，我知道了，那这人肯定是他的老相识。不可能，张夫人正因为在长安没有旧识，所以才住的客栈。张夫人也以为他没有相识的人，可是这个认识他的人却主动找上他来了。你们看，张夫人是一个人住，你们再看桌子，这个桌子上虽然只有1个水杯，却有2滩水渍。一个人喝2杯茶，不是很奇怪吗？所以种种迹象都表明，张夫人认识凶手，还亲自款待了他。这个凶手一定是趁张夫人不备的时候一刀杀了他，再把刀放在他手上，假扮成自杀的样子。那你这也太武断了吧？没准大概可能他想晾茶，晾了2杯呢，人家想晾3杯没那手，是吧，老大？应该是他杀。你们看，这应该是止咳药。如果他想要自杀，还买药做什么？小二，
昨天晚上有谁来找过张夫人吗？这楼下就是餐馆，楼上就是旅店，这人来人往的，谁也没注意这个呀。哎，你去哪儿？我之前接了个案子，路上说吧。不可能，孟生与我好友多年，他若是别人假扮的，我一眼便能认出。大哥，你认识赵侍郎才几年？也许在你认识他之前就已经被人调包了呢？那也不可能。孟生一向为人坦荡。切！孟生他多年如一日的对我好，我确实不应该怀疑他。可是我心中的疑虑不解开，我现在看来啊，这个张夫人和张县令死无对证，再没人知道赵梦生是怎么死的了。这样看来，赵侍郎的确是有嫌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孟生性情温和，平日里他连鸡鸭都不敢碰。哎，不叫的狗咬起人才凶呢。你说谁是狗呢？嫂夫人，您确信孟生是那个时候死的吗？不是听张夫人说起，您才想起来的吗？孟生的死对我打击很大，高烧了3天。也许是那个时候烧糊涂了，那段记忆被自动抹掉。最近遇见张夫人，我才渐渐回忆起来。你一定是记错了。冷若记错，张夫人也会跟着错？除非这件事自始至终都是张夫人设计好的。你们想想，张县令的买官案件是由孟生接手的，买官案涉及的人员众多，有人合谋嫁祸孟生，也是有可能的。嫂夫人太单纯了，或者他们早就知道你是孟生的妻子，利用张夫人有恩于你，以此接近你，于是便上演了这出嫁祸的好戏。就算他把一切都设计好了，那赵夫人的记忆又是怎么回事呢？阿志，我知道你不愿意相信孟生是坏人，我也不愿相信。可是，我一直都不记得这道伤痕是怎么造成的。我自小没有受到过半分委屈，实在是想不起会发生什么事情造成如此深的伤痕。除非我那时真的动了轻生的念头。那如果自杀是真的，那赵梦生肯定是死了的呀。我们别在这废话了，去找找赵梦生的坟墓。是人是鬼，不去见分晓了吗？你小女孩家家的，除了挖坟墓就是找尸体，以后谁还敢要你啊？要你管！我赞成。这，我跟孟生是青梅竹马，从小感情就好。当初孟生去应试，我心里其实是不情愿的，因为大家都说他高中进士后一定会忘了我。可是孟生中进士后不久，他便回来找我了。见到我的第一句话便是问我愿不愿意跟他去长安。真是一个一心一意的人。直到现在，孟生对我还是体贴备至，所以为了下半辈子能心安，都得查出真相。不管他是人是鬼，总得给孩子一个交代。赵夫人有喜了？那赵侍郎知道吗？刚有的，还没来得及告诉他。来人，四处查看一下。是。
啊？这周树是谁啊？怎么可能？是周树。这周树，你认识？周树是我们镇上茶商家的公子，梦生的好朋友。当初他说想来长安玩，就跟我们一起来的长安。怎么还有一个人？你们到底几个人同行？3个，我肯定是3个。不会的，我不会为了周树而轻生的，不会的。冷若，不会的。冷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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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还记得周树是怎么死的吗？周树一直跟在梦生身边，我对他也不是十分上心。有时因为怕梦生会误会，我还刻意冷落周树，所以没太在意周树做什么。看来这里经常有人来祭拜。来都来了，还是验尸的好。开什么玩笑？这荒山野岭的，谁帮你挖坟啊？不会吧？我一人挖呀？那。周树，怎么可能会是周树？这怎么可能呢？夫人，你再好好想一想，对周树的死，你一点印象都没有吗？我的记忆好像有一段空白，我知道一定发生了很重要的事情，可是我就是想不起来了。想不起来就不要想，可能当初死的就是周树。怎么样，有没有线索？方圆几里都已经找过了，根本没有赵梦生的坟墓。吉贝爷，验尸这事儿就不用我了吧？哎，我来。哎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知道了你说呀，卖什么关子呀？小妹妹，这个习气可不好，学点萨摩身上的优点，别净沾染些坏风气。他有什么优点啊？哼，去你的！没好处啊，没好处你们就别想知道。喏，满意了吗？嫂夫人在，跟我到旁边说。哇，走。冷若说赵梦生是怎么死的？赶上大雨，受了风寒。那这个不是赵梦生啊？为什么？这明显是砒霜中毒而死啊！你是说周树是被人毒死的？废话，难道自己没事儿吃砒霜解闷儿啊？嘿，干嘛呢？我可看着呢。别废话，回头请你喝酒。这墓地好奇怪啊，不是说是米商家的少爷吗？怎么会这么寒碜？连我都看不下去。玉佩就不错了，知足吧你。你尝尝这个，我们喝一杯，真是
怎么，是嫌菜做的不好吃呀？哟，这谁家姑娘这么水灵呀？这一个个的跟点了穴一样，奇了怪了。一个身份没查清，又毒死一个。如果孟生死了，那尸体呢？那如果没死，赵夫人的记忆又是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呢？我要是能想起来什么就好了，我怎么什么都想不起来了呢？你们都被解决了啊！周树坟前有人祭奠，肯定有人知道内情，会是谁呢？那还用问吗？肯定不是亲人就是朋友了。孟生的死，他父母知道吗？当时身在异乡，应该写信告诉他父母了。应该。你不知道这件事？孟生死的那3天，我过得人不像人，鬼不像鬼，基本上什么也没干，只是病着，哪里还想着这些事情？应该是周树或张夫人代劳了。我想知道，儿子死而复生，他父母可知情？来长安后不久，我的老父亲就过世了，因为路途遥远，孟生也没再让我回去过。我与赵家也只是书信上的往来。孟生一直忙于公务，很少回家，通常只是差人送些衣帛米面。有时空闲，会独自回老家看望父母一阵子，回来跟我讲讲家乡趣闻。这么说来，孟生应该是故意回避你回家吧？那这也太可疑了吧！明天我们去赵侍郎老家一趟。冷若，你告诉我们地址就好了，毕竟你还怀有身孕。嫂夫人怀有身孕？不信今天就征服不了你们！子苏咋没来？被他老爹叫回去了。哎，想什么呢？从刚才就怂了这脸。无论怎么样，他都有了这个男人的孩子。如果这个男人不是赵孟生，他会痛苦；如果这个人是赵孟生，那么很明显，他都与周树的死脱不了干系。如果这案子查下去，真相只会让他更加痛苦。哎，什么痛苦不痛苦的，我不懂。他要个真相，你就给他真相不就完了吗？去。哎，这位老伯。哦。我想打听一下，赵孟生家怎么走啊？哦，赵进士家呀。那边，你们去看看2位老人也好，他们会高兴的。赵家虽然出了个进士，无奈是个不孝子，出去之后就再没回来过，只知道寄钱给2位老人，有什么用呢？哎，那这2个我就要了。哎，再没回来过，不是回来过几次吗？走吧。走。嗯？看不出来嘛，原来赵侍郎父母还是爱摆弄花草的人啊。儿子都不回来，还不就只能摆弄摆弄花草？是啊。等一下，我感受到了一股气息。还真是，长安城少有的清新的气息。不对，是新鲜的死亡气息。可以了，走。走？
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，走。这应该是个职业杀手，我们一定要查出他背后的主使者。你们看这儿，这是我在屋里找到的，这是嫂夫人，这是赵梦生。那这个男人是谁啊？这肯定就是他们的好朋友周树了。跑了，三炮，你留下，将两位老人好生安葬。啊，又是我，我都快成专业送殡的了。我可以帮你啊。用不着。好，那你也留下。哎，走走走走走，走了。哎呀，快快快快！哎，大娘，我啊，我给你打听个事儿啊。啊，赵家这棵柳树种了多久了？哦，你是问这棵大柳树啊？那可很久了，得有20-30年了吧。孟生刚出生那会儿啊，就种下了。你们是官府的人吧？哎，不是，我们呢是孟生的朋友，就是路过看看他的爹娘。哦，孟生后来真的没再回来过吗？嗨，不孝啊！中进士之前啊，还装得挺孝顺的，谁成想出人头地后，立马就变了。一个他，一个那周树，都是这种东西，怪不得凑在一起呢。冷若也不孝，也不知回乡看看公公婆婆，连封家书都没写过。赵老头啊，真是白疼他们了。您刚才是说周树？是啊，这老周家也就那么一个宝贝儿子，跟着孟生上了长安了，这一去就没回来。莫非周家就在这附近？过2条街，左拐，第一家大户就是周家。谢谢你啊，大娘。这样看来，冷若的信并没有到孟生父亲手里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现在的孟生一定是在试图掩盖些什么。怎么回事啊？一脸丧气。刚从礼部回来。又有新案情了？孟生他不打算回去奔丧啊？这可是他父母的。我也问过他，他只说要事缠身，陛下催得紧，实在脱不开身。什么事再重要，也比不过亲爹娘要紧。或许赵侍郎真的有某种不得已的苦衷，所以才多年不回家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了？这个案子我破了。怎么可能？开玩笑吧。哎，还真别瞧不起人啊。三炮，你说说看。我在集市上听说了一种强力曼陀罗，吃了以后找人做法移魂，给出暗示，就能让对方把做法人说的都当成真的。就是催眠嘛。你是说赵夫人被催眠了？子苏，你当时认为张夫人不是凶手，那是因为你认为张夫人没有办法改变赵夫人的记忆。错，
当然有办法，只要吃了这种药，睡了以后，人家做法的人说什么就是什么。这也太邪乎了吧？证据呢？没有证据，一切免谈。张夫人的客栈已经被清理干净了，上哪去找证据？不过非要那么解释也能够解释通。当初我们在客栈搜出了一副止咳药，而其中有一味非常重要的药材正是曼陀罗。这样就全通了？对，都通了。要不咱去药店再查一查？走吧。走。我也去。怎么不阻止他们？三炮说的也并不是全无道理。我发现你这个人还真是不会撒谎，心里藏的事儿全都写在眼睛里了。想学撒谎，我可以教你啊，价格从优，包学包会。再铁的兄弟犯了法，也不能包庇。算了，我也别瞎操心了。反正赚来的钱都被四娘捞去了，我也不必在这里瞎忙活了。人你爱抓不抓？今天晚上我要亲自提审孟生，你通知双叶头。前阵子我和你在小径散步，你不停打喷嚏，你对我说是花草柳絮不符。可赵家门前的柳树种了那么多年，如果赵梦生对柳树不服，他爹根本不会种下那些树。如果你真是赵梦生，怎么可能对自家门前的花木不服呢？还有，三炮打听到了一种名为移魂的法术。移魂，也就是深度催眠。嫂夫人的确被移魂过。不过，并不是张夫人，而是周树。周树与赵梦生冷若从小一起长大，恐怕早就倾心于冷若。只可惜冷若只对赵梦生上心，担心赵梦生误会，刻意冷落周树。由于是好友，周树只能把这个心思烂在肚子里。赵梦生考取进士后，周树以云游四海为由，一同奔赴长安，借机在途中毒死了赵梦生。之后，周树托人将冷若移魂，把冷若的记忆修改，让他把周树和赵梦生的身份进行兑换。你是说，梦生是被毒死的，不是偶遇风寒吗？我根本没听过什么移魂术，你们宁愿相信一个江湖传言，也不相信我这个人吗？你知道，我从来不会空口无凭指证一个人。舒儿，舒儿是你吗？舒儿，是我的舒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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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，舒儿？舒儿，你过得好吗？你都不说回家看看呢，舒儿。你知道爹娘是多么想你呀，舒儿，你说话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，爹？爹！舒儿不孝，舒儿不孝，舒儿无时不刻不在挂念着爹娘，但舒儿现在没法回头了。现在好了，现在团聚了，现在我
我们终于团聚了。那日在州府，多亏令尊的一句话，才得以让真相浮出水面。你看一下，这里边可有周数啊？哎，这就是我的树儿。其实第一次看到这幅画的时候，我便觉得有些奇怪。这幅画上冷若坐在最左边，按常理，冷若与孟生两小无猜，孟生应该坐在他旁边，可事实却是周树坐在他的旁边。你们不觉得很可疑吗？我们都知道周树是周家公子，穿戴定比孟生好上几倍，而画上的孟生腰间玉佩，反而比周树的还要大，还要气派。这只能说明中间的这位根本不是周树，而是孟生。你因为担心露出破绽，不敢回乡，只能通过祭钱的方式弥补心中的愧疚，让死去的好友担着不孝的罪名，恐怕你也并不好过吧？你还不惜把孟生的墓碑换成自己的名字，再也不踏进家门，凭着对赵孟生的熟悉，模仿他的一切，让真正的自己死掉。你本以为远离家乡就能瞒天过海，却不料张夫人恰巧来到长安，揭穿了这一切。树儿啊，你这又是何必呀？怪只怪我一时鬼迷心窍。我们仨自小相熟，可在冷若眼里，我永远都比不上赵孟生。没想到，一个偶遇的江湖道士，改变了我的命运。他告诉我有一种移魂术能修改记忆，让我变成冷若心爱的人，这对我太有诱惑力了。于是我杀了赵孟生，娶了冷若，还替孟生做了官。我本以为一切都会好起来，可心中的愧疚让我夜夜难寐。我只能不停地提醒自己，赵孟生能做到的，我会比他做得好10倍。我努力做好本职，以天下苍生为己任，对冷若无微不至。我想通过这种方式来赎罪。可是这么多年来，我每一天都在经受煎熬，我没办法回乡探望爹娘，哪怕远远看1-2眼，也要谨慎再谨慎。我更对不起赵伯父、赵伯母，对不起我爹我娘，对不起孟生，我更对不起冷若啊！那你为何要对孟生的父母下杀手？我知道，我罪大恶极，但我还没可恶到那个程度。不过，他们的死确实跟我有关系。其实，这不过是一场交易，我们各取所需罢了。他们需要我当官，在为官期间帮他们。舒儿，孟生，舒儿，快叫大夫！是，快搜查凶犯！是，都回避。舒儿。孟生，孟生，父亲，冷若，我不是你的父亲。
天，是不是这一切都不会发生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真傻，这你都看不出来吗？我刻意回避你，是因为我对你有好感的。我故意忽略你不理你，是不想伤害梦生。那是梦生啊，我们一起长大的梦生啊！你怎么可以为了我你怎么下得了手？你得活下去，我要你活下去，我和你一起赎罪。夫君，我求求你活下去好不好？你不要把我和孩子孤零零地留在这个世上，没有你，你让我们怎么办？求求你活下去好不好？终于可以作为周叔跟你说话了。你和丽儿一定要活下去，答应我，答应我。夫君，夫君。